今年被称为史上最难就业季。今年我们有着接近1200万的高校毕业生，去年前年因为疫情的影响，有很多人没有找到工作，有很多企业裁员了，所以现在确实找工作是很困难。但是并不因为这样我们劳动者在企业面前就要低三下四，并不因为这样企业你就可以滥用你的权力去侮辱我们的求职者。比如说前两天在山西太原有一个案例，有一个女孩呢应聘到一家企业做文员，试用期6个月啊，我不知道她这个符不符合劳动法相关要求，怎么把试用期签得这么长，但是当然她也没待满6个月，大概在这个公司做了10几天呢，她就被解职了啊，没有通过试用期。好吧，试用期本来就是双向选择，但是你企业多少给个说法吧，我干了10几天，工资给不给我结，以及你为什么认为我不符合你的要求，不能度过试用期呢？企业说，因为有一次我们公司来个客人，你作为文员给人家倒水，你水倒得太满了，你不懂中国文化传统吗？这个倒水倒茶倒得太满就是送客的意思啊。好吧，任何一个人他都有知识上的欠缺，可能这个女孩并不清楚把水倒满是不太礼貌的意思，或者说这个女孩可能稍微心里有点紧张，手有点抖，倒水的时候多倒了那么一点点，并没有洒出来呀，只是稍微满了一些。即便当地企业认为这是一个错误，你指出来就行了吗？谁不是不断的改正错误才能进步的？可是当地企业说，对不起，因为你倒水倒得太满，我帮你解职。这是一种什么样的行为？这是一种赤裸裸的羞辱劳动者的行为。当地企业一定觉得今年找工作特别难，他们在人才市场上能够随时随地找得到大把的员工，那么多人都失业了，那么多人都找不到工作，所以我现在就是一个大爷心态啊！我招聘一个员工，你倒水倒得不好，我就可以把你解职，你顶撞上司，我就可以把你解职。这样的企业真的是不待也罢，但是反过来讲，我们也得奉劝这样的企业的话事人呢，用你这样的态度去经营企业，你觉得你经营得下去吗？